台中市的太平区今天举办了泼水节的活动，很多民众在现场都玩得很高兴，台中市长胡志强也被泼得一身是水。而就在玩得很高兴的时候，现场的工作人员突然接到了通知，说行政院长吴敦义要来，不过随护有个要求，要求现场民众把水桶里的水都倒光，甚至连小朋友水枪里的水都不放过。问他们为什么，原来他们说吴敦义的衣服不能够配喷石。不够胆啊，泼水节会场，台中市长胡志强拿着水枪沿路和民众 PK， 现场玩得正嗨，但是市长一离开，现场气氛突然改变。民众泼水射水枪正兴高采烈的时候，工作人员突然出现，号令大家把水桶翻过来，小朋友的水枪也要检查，把水全都倒掉。民众还搞不清楚什么状况，结果行政院长吴敦义挥挥手出现在舞台上。都倒掉了？对啊。他就是说等什么什么回去，然后再把那个水桶里面的水全部倒掉。吴市长啊，还可以继续玩水啊！你可是院长了，既然大家都不要玩水，那今天活动就不必办。你看大家都走光光了、啊。你身为院长，你是不是就要亲民？啊，你来，你说你不要玩水，那这样来就没有任何的意义的啊！到站，到站，到站！等一下要去跟他证婚，就要去讲话哈。所以我等一下都要打上领带，我这一泼了一身水啊，就没有办法。不是院长下令的，不是院长下，是我们工作人员听错了口误。里长上午还气冲冲，下午改口，是工作人员听错，误把水全倒光光。吴敦义来参加亲子泼水节活动，现场却猛喊动算，结果没被泼湿，却被骂翻。我泼水来被弄啊！一电视张一智、黄世廷，台中报道。